足久之前有一个阿嬷，伊的糖管啊，拢无咧看挂。逐工啉茶的时阵，伊甲糖放入去杯仔内，糖管啊，就开放伫遐。阿嬷饲一只牛，牛定定讲爱注意哦，有一天狗遐会来搬你的糖。毋过阿嬷就笑嗨嗨，继续啉茶。时间一天一天，一礼拜过去啊。有一天，牛讲的变真的。阮遮狗遐拢真有礼貌，踮伫花园内。因啊来灶骹，爬去起菜橱啊，爬入去糖管啊，甲白糖一粒一粒搬走啊。第二天泡茶的时阵，阿嬷甲壳啊放入去糖管啊壳，哪会一粒白糖拢无啊？牛本来想要讲，看我早就甲你讲过啊。毋过，伊是一只有智慧的牛，所以伊逐甲阿嬷讲，有看到狗遐甲糖搬走啊。搁知影狗遐甲糖藏伫地，阿嬷对牛找着藏伫楼梯骹的空。当然，阿嬷向的，就看到内底迄座白糖山。阿嬷的脚啊，会使磕到一点仔糖，磕出来的糖拄好有够泡一杯茶。迄天，伊伫个拖仔摕一寡银角仔，去柑仔店订买一包糖，到厝就直接入去灶骹，甲糖倒入去糖管仔。来，你知影阿嬷阁有做啥物？伊甲糖管仔的挂盖甲安，以后狗遐就无法度对遮摕到糖啊。狗遐踮伫花园内，糖踮伫碗仔内。阿嬷的糖管仔无看挂，花园的狗遐拢将伊搬。阿嬷饲的牛甲代志真足看，提醒阿嬷，糖管仔看安，狗遐就无地盘。从今以后，糖伫管仔内，狗遐